早上好，我是嘉炫，欢迎收看4月3号的百格晨报。首先要提醒你，今天是4月3号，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那就是前首相纳吉涉及的 SRC 洗钱案，这场世纪审讯将会在今天开审。每日新闻头版就以此作为焦点。经过了长达8个月的展延之后，纳吉将会在今天下午2点在吉隆坡高庭面临7项控状，到时候留意新洲网就可以第一时间掌握最新的消息。新洲日报头版则关注了吉兰丹大臣的新闻秘书证实，州内的政府部门和机构都禁止张挂国家元首和首相肖像的公函是真的。不过这项指令并非由大臣所发出，而是来自丹州往事。正因如此，州政府不予置评。至于《星报》头版就关注了平静号的新闻，原本计划在3月31号之前完成拍卖的平静号，最终还是脱售失败。根据了解，确实有不少人对这艘豪华游艇保持好奇心，不过却没有人愿意出天价将它买下。业内人士估计，政府最终将会大减价，以低于1亿3千万美元的最低售价贱卖出去。而中国报所关注的就是香港首富李嘉诚的和记港口集团大砸7亿，跟本地嘉必达有限公司在柔佛新山海港水域合作发展建设全球最大的船运中心。这座可以储存900万公吨石油产品的中心，预料将会在12个月之内完工。而昨天的签约仪式，由首相敦马哈迪率领3位部长共同见证。而针对柔佛王储东姑伊斯麦早前炮轰州政府对于发展全球最大船运中心计划完全不知情，敦马哈迪就表示感到惊讶，并且说早在去年就已经收到柔佛港口协议汇报，而政府也已经通知新加坡有关的计划，并且承诺不会侵犯新加坡水域，所以有关的计划是已经讨论很长的时间，已经是公开的资讯。而对于柔佛州大臣奥斯曼沙比安也说不知情，敦马就回应已经知会了奥斯曼。不过柔佛王储昨天还是继续炮轰，不成的举动已经违反了国家宪法，即在其父王柔佛苏丹伊布拉辛陛下和他不知情的情况之下，在新山水域发展全球最大船运中心，以及核准国际刑事法院罗马规约。王储也质问联邦政府，在州海岸3海里范围的陆地和水域都是属于州属的权限，不成如此的举动，是否是想要尝试掠夺柔州主权？此外，王储也重申，柔佛州政府以及柔州土地和矿务局对有关的项目并不了解。如果说柔州人都已经知道此项目，这根本就是在撒谎。最后，让我们来换个焦点。早前有网媒报道，首相敦马哈迪将会在斋戒夜前后撤换副首相，并且由阿兹敏取代旺阿兹沙。对此，经济事务部长阿兹敏就回应毫不知情。他也强调，有关的课题根本不存在。他说，目前整体内阁都专注于履行各自的职责，而政府在过去的9个月都已经下到基层去和利益相关者以及民众交流，进行对谈，以尽力兑现向人民做出的承诺。今天晨报到此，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再会。